我与驸马裴世安是最恨彼此的人，他恨我拆散了他与皇妹，我恨他心里永远装着另一个女人。用长公主的身份拆散我与双儿，强迫我和你成婚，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裴世安，给我回来！而他心心念念的皇妹，嫁到北京和亲不到1年，就不堪折磨，选择自己。他认为这一切悲剧的始作俑者是我。此后8年，我们对彼此说的最多的便是这句：不得善终。皇妹一死2日，导致2国开战。裴世安带兵死守数年，却仍无力回天。可城破之日，裴世安却将我绑上了他的战马。往前走，别回头。而他自己，裴世安，竟持刀挡在了敌军必经之路上。放箭！裴世安，不要！用一段黑夜，裴世安，裴世安，裴世安，一般清醒梦前世之情，夜夜唤起，当有来世，愿天下成全我与他。这是那一天，裴世安，你来过，用几分舍得来交换另一半值得。裴世安拼死救我，放手是会只为让我来世成全他和皇妹。我曾长楼一跃而下，血我以殉他。若有来世，我绝不再纠缠。一睁眼，我竟回到了求父皇为我和裴世安赐婚当日。大雪，匈奴猖獗，屡犯边疆，如今大周内忧外患，唯有和亲才能解燃眉之急。你当真在这个时候执意嫁给裴世安？父皇，儿臣不嫁裴世安，儿臣自愿前往北境和亲。此话当真？那裴世安的婚约你不要了？前世裴世安战死，大周覆灭，皆因皇妹和亲后不堪重重压力自杀，引起北境愤怒。若换我去和亲，或许能阻止悲剧重演。从前是儿臣不懂事，江山社稷前，儿女私情不足挂齿，与裴将军的婚约就留给皇妹吧。儿臣愿替皇妹和亲。和亲一事不容儿戏，落子无悔。昭雪，你当真想好了？父皇，儿臣想清楚。来人，乃圣旨。父皇的眼神虽有不舍，可是在我和楚言双之间，他的确更喜欢那个嘴甜会撒娇的小女儿。前世若不是我誓死不走，父皇最终也会让我带妹和亲的，所以他才会答应得如此痛快。求陛下收回成命，不要让儿和亲。来人，将裴将军抬走。前世敌人强行把裴世安抬进了盒子，之后也是强行与他成了婚，和前世一样，他仍在为了皇妹向父皇求亲。你来做什么？裴世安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父皇收回成命，那只能是我这个长公主
被送去北京和亲。臣乃护国大将军，必不会使我朝任何一位公主以身换取和平。大将军，我与皇妹必定有一人要去北京，您跪多久都不可能改变这个事实。只要长公主殿下不胡乱挑拨生意，和亲之举，未尝不可阻止。那还真是可惜了，这一次我不会再阻止的。你又在打什么主意？怎会？那本宫就助裴将军如愿以偿。我并没有告诉他和亲之人已经换成了我，前世他那么憋屈，让他再多憋屈一会儿也没什么。等到真正成亲，他看到新娘子生了女儿不是，只会更开心。我曾用尽一切手段让裴诗安留在我身边，可哪怕他把命给了我，心血早就跟着皇妹一起死在了北京。裴诗安，前世你以命相救，这一次换我给你一份大礼。阿雪今天为何走得如此干脆利落？若换做往常，他定会大吵大闹，让人将我带走。他又在耍什么花招？北京的匈奴王呼延克对中原是出了名的仇视。前世皇妹嫁过去不到1年，就不堪折磨选择自尽。此事直接导致两国开战。如果我可以稳住北京王，大周朝是不是就不会打仗？可是我又怎么保证我可以呢？楚教师，你为什么一定要挑拨陛下，让二公主去和亲？裴诗安，你弄疼我了！说话，说话！裴将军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滚开！楚昭雪，像你这样善毒恶毒、残害同胞的女人，有什么资格让别人去爱你？我真的觉得你求来赐婚，我就会服从吗？他现在这副咬牙切齿的表情，以前是我们剑拔弩张的时候又有什么不同？裴将军，请注意你的身份。对不起，殿下，我喝醉了。和亲乃国策，皇妹自有出路，结果必定如将军所愿，将军不必费心。只要有殿下在，双儿又怎么会有出路？裴诗安，自始至终，你都没有想过我的出路。将军，请回吧。放心吧，裴氏，用不了多久，和亲的圣旨就会下来。前世你宁死也要与楚言双相守，这一世我绝对不会再纠缠你了。殿下，裴将军派人送来了特制的金疮药，奴婢现在为您上药可好？这特制金疮药本是为军中将士止血专用，裴诗安对我的所有关系，仅是为了报答我母妃对他的养育之恩。他对我只是兄妹之情，我却执着了一生。是时候该放手了。不必了，送回去吧。长公主怎么今日像是换了一个人？皇姐叫我来，有什么要事吗？父皇赐婚的圣旨，恭喜你。去北京那种寸草不生的蛮夷之地和亲，也叫赐婚吗？皇姐，你怎能如此羞辱我？你要不要认真看看，这上面写了什么？
皇姐平日里不是一心想嫁给裴哥哥吗？怎会这么轻易就将他让给我，还带我去和亲？你究竟有什么目的？我没什么目的，但是我有一个要求。哦？什么要求？你与裴将军成亲当日，便是我和亲之时，直到那日，此事才可昭告天下。只要你乖乖答应，嫁给裴将军的人就是你。好，我答应了。这算是我报答裴师恩前世救命之恩的惊喜，也是我们今生的句号。郑大人，只是裴师恩还蒙在鼓里。李大人，这段时间李大人，依然在为皇妹和亲的事情。李大人。楚昭雪，你是来看我笑话的吗？我告诉你，不会让双儿去北京和亲的，我也绝不可能娶你为妻。好啊，那我拭目以待。裴哥哥，没有了和亲的负担，楚言霜的笑容都甜美了许多。裴哥哥，你答应给我做的小木雕呢？在这里。裴哥哥手这般灵巧，是不是有很多女孩子求着哥哥做木雕啊？那怎么能呢？我呀，只为在意的人雕。这套木雕手艺是母妃传给裴师安的，母妃在世时会为我雕小东西，哄我开心。母妃去世后，就换成他为我雕东西了。可是自从楚言霜出现后，他愿意为之雕刻的人就多了一个。裴师安，你又给他雕东西了？你不是跟你说不准给他雕吗？不准雕，都是给我的，不准给他雕。够了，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裴师安，你忘了，我的母妃是被楚言霜的母妃害死的。那双儿还想要别的木雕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双儿想要什么？那就做小木剑吧。小木剑，那是母妃为我做的最多的东西。楚言霜并不喜欢这个，他只是在故意挑衅。皇姐为什么走了？皇姐是不是生气了？裴师恩，你如此厌恶我，你放心，3日之后，我此生不复相见。殿下，真是奇了怪了，这一大清早也不知道是谁将这个木匣子放在公主府的门口。我知道，有这个手艺的人只有裴师恩。幼稚。殿下，那这剑……罢了，就当这是今生他送我的最后一件礼物。殿下，今年皇室的中秋宴，您还是和往年一样不参加吗？不，我要去。好。早知命运无对错，这是在故国的最后一场中秋宴，我想最后再看一眼故乡的明月。好了，别哭了，擦擦。过了中秋，双儿就要远赴他乡了。真不知道楚昭雪这个长公主是怎么当的，这种时候不顶上，满脑子都是逼裴将军娶她。还是我们双儿有家国大义。双儿，你走以后，我会想你的。我是大周的公主，应以江山社稷为重。和亲之举，若能使两国平息战事，
这点儿女私情又算得了什么呢？还是双儿有格局，楚兆雪连如此重要的晚宴都不来，他的眼里根本就没有国家大事。谁说本宫不来的？更何况，今日本宫来与不来，容得你知乎？我一直不喜欢这种场合，平时中秋宴都是不参加的。楚言霜明显是算到了这一点，才会当众卖可怜。他楚兆雪什么意思啊？这是看不起我们双儿吗？有本事他去和亲啊，不就是死了母妃吗？好像全世界都欠他的。先是敌军破城的时候，他们的下场也是挺惨的。现在多嘴几句，倒是比国破家亡要好。姐姐，我知道姐姐代替了我去和亲，但是这是姐姐自愿的，我可没有逼你。毕竟这种苦差事本来就是落在我头上的，是姐姐抢走原属于我的功绩，我在宴会上说两句不过分吧？功绩？你以为凭你嫁过去就能稳定局势？楚言霜，凭你这种没有骨气的性子，嫁过去，真以为自己可以撑过1年？无非就是用你意思让两方关系恶化罢了。是我给你收拾烂摊子，你就不要再往自己脸上贴金。你为何要追我？救命！救命！裴哥哥，裴哥哥救我！双儿，裴哥哥，救我！裴诗安，救我！裴诗安，你当真竟如此狠心！长公主落水了，快来人啊！公主，快救公主！真是疯了！杀你妹妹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你能代替她去北疆和亲？裴诗安，够了！别再装模作样了！我从来没想过你是如此恶毒善妒。为公主，为对百姓，幸好母妃死得早，总看着你如今这副面目可憎的模样。裴诗安，这是与前世一样的局面。婚后8年时光，我们因为楚言霜多次拔剑，可是每次都不会刺中对方。但这一次，这一剑我终究还是刺出。阿雪，你怎么了？裴诗安，你没资格说我母妃。阿雪，裴哥哥，楚兆雪，你都要去和亲了，为什么还抓着裴哥哥不放？掠过了苍茫，只是了云上。前世，裴诗安从不会主动来公主府找我，你来干什么？抱歉，我一时气急。裴诗安，
公主，你在找什么呀？我的妆奁盒子呢？啊？难道？楚言霜！姐姐，我马上就要走了，从来没有玩过这些小东西，你就不要生气了，好吗？你至于吗？一堆木剑而已。裴诗，我的小木剑是你拿走的。我把母妃的小木剑放在什么地方，只有裴诗安知道。双儿要去和亲，不是你一手促成的吗？他一生都被你毁了，难道不值这些破木头吗？破木头，那是母妃亲手给我刻的。我知道，大不了我给你刻一个更好的。你以为你是谁？你刻不了！这一幕以前是莫名相合，我们永远剑拔弩张，用世间最恶毒的诅咒彼此伤害。苏州，只是前世的我们永远不会真的伤到对方。这竟然是木剑，是我送他的那把木剑。阿雪，你为什么不懂？你以前不是最会懂的？以前我和他什么时候有以前？阿雪，阿雪，自那天后，裴诗安在我房外守了2天2夜，直到和亲前夜，我依然没有放他进门。阿雪，我会娶你，我会用这一生弥补这一切。我以裴家往日的荣耀向你起誓。裴诗安还不知道，我明天就要带妹和亲，而他要娶的人是楚言霜。我没有让任何人跟随，包括小桃。去北京蛮荒之地这种苦差事，我一个人就够了，何苦拉着别人一起受罪？掠过了苍茫，只是了余生。几曲风铃长啸，眼眸越明亮。春必然苍霜。今日也是裴诗安与皇妹成亲的日子，他现在大概已经收到了我留给他的惊喜。裴诗安，他怎么会在这里？双儿，我送你吧。你是不是怨我娶了你的黄姐？原来他以为我是楚言霜，看来他早早等在这里，还没有接到那份惊喜。但这是我欠他的。抱歉，我没能阻止你和亲的结局。但是，如果你后悔的话，可以告诉我，我可以让你远走高飞，再也无人找得到你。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裴诗安，你回来！愿天下成全我与他。裴诗安，今日若我早依然，你我又怎会结出血果？裴诗，今生我送你苦海为生，
我们后会无期。双儿，双儿，双儿，双儿！今天的双儿很不对劲，他不仅拒绝了所有人的护送，还一句话都不肯对我说。说是我再努力一点，双儿说不定就不用去和亲了。他一定是在怪我，但是我又能如何呢？我会继续诺楚昭雪，我发过誓的，我不能违背。此生发誓无愿与双儿共白头。将军，双儿，怎么是你？我也不知为何，昨日圣旨突然改口，换姐姐去和亲了。你说什么？和亲的人是阿雪？这么说，那个只身一人奔赴沙漠的女子是阿雪？抱歉，我没能阻止你和亲的结局。但是如果你后悔的话，可以告诉我，我可以让你远走高飞，再也无人找得到你。双儿，双儿，双儿，双儿！夫君，你要去哪儿？就让这残魂一缕重塑阿雪，千千万万淬炼如神一句，无你我多少爱也孤寂。北京王呼延珂是个极端仇视中原的人，我要做的就是尽快稳住他，就算不能让他与我朝和平共处，起码要尽可能拖延时间。中原来的小公主，有点手段在身上。看着此刻这个年轻的领主，却一身的杀气，我有些明白为什么楚言霜刚来一年就下的自尽。我朝为表友好前来和亲，可还何故如此？我族不需要娇弱的女人，与其之后让你受苦，不如你们中原是怎么称呼我的身份来着？啊，夫君，主动送你一程。慢着，裴诗安，在这个武德充沛的北境领主面前，唯一能让他高看一眼的周长将领，也就只有裴诗安了。其实，在所有将领见到呼延珂只能跑的时候，只有裴诗安能与他打得有来有回。现在，我只能赌一把。我朝大将军裴诗安，他现在可是娶了我的皇妹，他最心爱的女人，他巴不得挣一身军功回去给皇妹长脸，每天都想取你的项上人头凯旋回朝呢。你以为我嫁过来他就放弃了？他想我死在这里，然后好找一个借口给我复活，来讨伐你这个蛮夷。你敢当面呵斥我为蛮夷？上一个这么做的使者，头颅早就挂在城墙之上。上一个这么做的使者，头颅早就挂在城墙之上。罢了，
如果我死在这里，自有他替我报仇。今日可汗若是稳操胜券，那便动手吧。还是有几分骨气的，比之前那几位公主好多了。周朝和亲来的公主不下10个，那时呼延柯还不是人主，娶了他们的或许是更残暴的人，他们经受的打击会不会比我更难？这才第1天，以后的日子怕是会更难。呼延柯放过了我，我以为他不会再对我下手，可是没想到围猎他点了我的名，让我跟随。他这种极度仇视中原人的人，这种一般带爱妃同行的活动，居然会带上我。中原来的小公主，连马都骑不稳呢。也对，呼延柯只有我这个被强行塞给他的女人，除了我，他也没有别的选择。还不快跟上，撤！呼延柯，呼延柯，你们去哪儿了？是老虎！可汗，果真要杀了他吗？我记得您新婚夜放过他了。放了中原人？怎么可能？可是如果我亲手杀死他，会引起周朝的剧烈反应。裴时安是个值得敬重的对手，对付他尚需一段时间准备。如果让他死在老虎的手下，那跟我们就没什么关系了。凭周朝皇帝那股怯懦劲，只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这样，我们就有充足的时间准备对付裴山了。认真看他倒是想得只是可惜他生错了时代，来错了地方，注定要成为双方无力的牺牲品。一会儿记得给他收尸。是，可汗。可汗，有情况，他把酒洒在剑上点燃了。可汗，有情况，他把酒洒在剑上点燃了。这个中原女子居然独自杀一头老虎！是啊，若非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莫非这个女子有什么通天的本事？我们要不要趁她虚弱干掉她？可汗，我们要不要趁她虚弱干掉她？是啊，可汗，没让这被老虎咬死也没什么。撤！可汗今天是怎么了？居然放过了这个中原女子？嘘，小声些。撤！我没有告诉呼延柯我遇到老虎的事，因为我自己也清楚这里面的弯弯绕绕。但没想到，当晚他主动来到了我的房间。很滑很白，中原女子的皮肤都这么水灵吗？好像也不是每个中原人都那么讨厌。什么人？怎么，还要杀我？你要做什么？今晚
我睡这里。怎么，你们中原人成婚以后还分房睡吗？霍元科到底想做什么？穿好。今天带你去一个地方。去哪儿？魏延科带我来这里干什么？这是我的额吉，就是母妃。魏延科居然带我来见他的母妃。额吉，我成婚了，您可以放心了。不管怎么说，先稳定住他的心情，肯定是不会错的。今天天气不错，我带你去逛逛。今天天气不错，我带你去逛逛。在大周，是谁教你骑射？裴时安。裴时安是我母妃的养子，与我情同手足。我嫁到北境，兄长担心是人之常情，可还不必多想。以后由我来教你。我在江南撒把欢，多撤！无限，利用斜阳。霍元科，我想自己骑一匹马。上！撤！霍元科，我们来比赛吧。什么？就比谁射的大雁多。不对吧？我和你一起。也行。开始吧！他说过他最讨厌中原人，尤其是娇贵的小公主。今天玩得很开心，谢谢你。时间不早了，咱们回去吧。走。可汗不打算对那个小公主下手了吗？她可不是娇贵的小公主，她是沙漠上
最热烈的格桑花，来！我这是成功打入敌人内部了。呼延克每晚都会留宿在我的房间，但是不会真的碰我。时间久了，我渐渐也能在他身边睡着了。我能感受到他没有以前那么讨厌我，不过也只是对我一个中原人好了一些而已。他依然是那个痛恨中原人的呼延克。这里有你的一封信。今日甚是北境相见，字迹很熟悉，是裴时安，他怎么来了？夫人何往？我想出去看看。此话你要是不乐意，我就不去了。何时归来？我不知道我还能不能回来。等剑的影子转到这边，我就回来。我不知道呼延克是不是真的信。裴将军，裴将军，这是阿雪此生对我最陌生的称呼。阿雪，跟我回家吧。将军是想两国开战吗？送过来的和亲公主没多久就被抢回去，呼延克一定不会善罢甘休。我绝对不能让呼延克的铁骑踏入中原半步。前世楚元栓死后，裴时安为大周扛了7年，这一世没有我拖后腿，他或许确实有可能挡住敌境，但是凡有战争必有人亡，最后也只能百姓承担。更何况裴时安也不是百战百胜。裴将军不必担心，有我在的一天，边疆就不会有战事。裴将军回去陪夫人吧。我没有娶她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说我没有娶双儿。将军请回吧。阿雪，你要是为了我去了北境的话，我希望你回来。我会竭尽我所有的可能，保护好你。将军多虑了。你不是说我枉为公主吗？我只不过是想证明一下而已。够了！别再装模作样了！我从来没想过你是如此恶毒善妒。为公主，愧对百姓。幸好你母妃死得早，不曾看见你如今这副面目可憎的模样。裴时安，阿雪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只是一时好了，气急。裴时安，我既然当得了这个公主，就认这个命。这是我自己的选择，和你没有关系。还请将军不要自作多情。裴时安，我会想尽一切办法拖住呼延克。只要有我在，我便不会让呼延克踏入中原。若我失败，自当以身殉国。还有，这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。阿雪，裴时安，这一世，我祝你儿孙满堂，福寿安康。阿雪。寻找公主的身份，这来丧我与双儿，强迫我和你离婚，这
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怎么回事？我为何多出了一段记忆？我什么时候也要去过这样的场面？可汗，1天1夜了，长公主必定是跟着那个姓裴的跑了。没错，他骗了可汗，说不定还带走了我们的机密。可汗，给我1000兵马，这就去那人的下山人头。好。我心里也有了不好的预感，可是我不想再对他下手了。罢了。呼延灼，呼延灼，阿雪。很难想象，那么沉的铠甲，连穿3天都赤诚相承，此刻抱一个女子不在。可汗力气变小了。小？可汗饶命，放过我吧，我错了。可汗最勇猛，力气一点也不小。愿与长公主殿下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可汗从哪里学的这些诗句？长公主殿下喜欢吗？喜欢。裴哥哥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双儿，裴哥哥，这些时日你究竟去了哪？为何新婚之夜将我一人抛下，让我成为全京城的笑话？双儿，是我辜负了你。明日我就去找陛下请罪。没关系的，只要你回来就好。双儿，我不能娶你。为什么？是因为祝昭雪吗？我身为大周的大将军，应当保护大周子民的安全。我不能让长公主一个人去北境和亲。双儿，在把阿雪接回来之前，我不能再顾及儿女私情。这样的结局不是皆大欢喜吗？祝昭雪出塞和亲，天下太平，你我终成眷属，再也没有人能拆散我们了。你为什么要这样？双儿，你不是最喜欢小木剑了吗？裴哥哥，既然喜欢他，为什么不珍惜？不是的，裴哥哥，我刚刚就是一时心急，不小心摔碎了小木剑，我怎么会不喜欢呢？既然喜欢他，为什么不珍惜？要是真的珍惜他，就会像你黄简那样，而不是……住手！双儿根本就不喜欢什么小木剑，是我一直被蒙蔽了双眼，做了那么多伤害阿雪的事情。将军，他是谁？将军，你让我查的事，我已经查到了。自己说吧。裴将军，中秋夜那天，奴才也在场，奴才亲眼看见是二公主亲自拉着长公主掉进水里的。没有，他胡说。你要是敢有一个字是假的，当心你的脑袋！奴才敢用性命发誓，千真万确啊！双儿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是又如何？本来该去和亲的人是我，是黄姐抢走了本该属于我的荣耀，还想抢走裴哥哥你。我不过是气不过，出手教训他一下。怎么了？
少儿，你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当初厌恶楚昭雪的人是你，新婚当日丢下我去找楚昭雪的人还是你，你现在又站在什么立场来指责我？哼！裴神，你不觉得你很虚伪吗？还是说你想脚踏两条船？别胡说！我是不是胡说？裴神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双儿说的是真的，我真正爱的人竟然是阿雪。将军，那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无论如何，这一次我都要把阿雪对回。呼延克对我很好，但他依然是那个痛恨中原的北境王。我还不敢左右他对周朝的战略决策，怕把这好不容易缓和的关系给搅黄了。可汗，外面来了一群中原人，为首的人自称周朝大将军裴世安。裴世安，他说他是来探望克敦的。裴世安又想干什么？裴将军，阿雪，夫人，他是谁？呼延克，他就是周朝大将军裴世安。裴将军，这位是北境王呼延克，也是我的夫君。阿雪，他一定是为了气我，才故意这么说的。我乃周朝护国大将军裴世安，今日特奉天子之命，前来探望长公主。裴将军是周朝赫赫有名的战神，本王也早有耳闻。这儿呢，是一些贺礼，还希望您能笑纳。裴世安到底想干什么？那就多谢大周皇帝了。既然裴将军千里迢迢来北境探望本王的克敦，那本王自然也不能失了礼数。来人，摆宴席。是可汗。阿雪，裴世安，你怎么又来北京了？当真是父皇让你来的？是我自己请命要来的。我上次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我是自愿和亲的，你为什么还要来？阿雪，所有事情我都知道了。双儿并不喜欢小母亲，也是他把你推下水的，对不对？我知道错了，对不起，跟我回去吧。裴将军，我没有说气话。和亲事关两国战事，你怎能因一己之私倒陈儿戏？你怎能因一己之私倒陈儿戏？不是一己私利。我身为周国的大将军，我不可能让我们的公主去换取和平。裴将军，宴席之后，还请尽快回城。阿雪，阿雪！这些莫名多出来的记忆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为何我一点印象都没有？请。裴将军，你们中原将士饮酒时，一般以什么取乐？一般是投壶、蹴鞠、射箭这些。不过我们中原男儿最看重文武双全，若是下了战场还舞刀弄枪，便是；若是下了战场还舞刀弄枪，
便是隐瞒。既然裴将军说舞刀弄枪是隐瞒，不知你敢不敢与我比一场？就比作诗，有何不敢？不过我有一个请求，若是我赢了，我要带公主回中原。裴诗安，请注意你的分寸。怎么，北境王是不敢吗？还是怕自己输了？好，但这是我们男人之间的斗争。本王的克敦不是你，他是要跟你走，还是留下？当由他自己决定。够了，裴将军，北境不是你撒野的地方，回你营帐去。明日一早便班师回京。夫人在担忧什么？是怕夫君我会输给他？可汗，我……那这场比试就由本汗的克敦来主持。裴将军，意下如何？非常公允。来人，上笔墨。这些匈奴茹毛饮血，听说北境王连自己的名字都不会写，长公主的大好前景啊，都毁在了北境王手上。夫人，替我研墨。可汗，你用左手写字啊？夫人稍后便知。青海长云暗雪山，孤城遥望玉门关。黄沙百战穿金甲，不破楼兰终不还。不破楼兰终不还，好诗！裴将军果然胸怀天下。裴将军文韬武略样样精通，不愧是我大周第一将士。裴诗安疯了吗？竟敢在北境王的领地写这种挑衅的诗！呼延苛竟然会写受金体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这诗有点意思啊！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哎，等等，怎么感觉后面写的似乎还挺好的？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这句子妙啊！没想到北境王的才学竟这般出众，单凭这一句便可流传千古啊！北境王的字锋芒毕露，至瘦而不失其肉，富有傲骨之气，好字啊！想不到他竟还有如此文采。这怎么可能？裴将军，本汗赢了吗？北境之王赢了，裴世安输得心服口服。裴将军，回去请帮我给父皇带一句话：我在北京过得很好，呼延苛也对我很好，让他不必担心。裴世安啊，裴世安，就是你不珍惜，如今却又看不惯，你倒真是活该。是臣无用，臣领命。我想借天边那轮降落未落的雪月，
你们去给我杀了楚兆雪，绝对不允许他回到大周。这件事只准成功，不准失败。是。陛下交给我的事情，我已经完成了，跟我走好不好？阿雪，你真不跟我回大周吗？这是最后一次机会了，我答应你，只要你肯回来，哪怕是死，我也会保护好你。不必了，裴将军，请回吧。阿雪，裴将军此行若是担心自己的安危，不如姑派几个人保护您。不如姑派几个人保护您，不必。呼延客，你想送裴将军一程？我等你回来。好。途中还要麻烦裴将替本王照顾好阿雪。保护公主是本将军的分内之事，无需可汗特地嘱咐。裴将军，走吧，早去早回。是否意味着跟我回去？有刺客，追！裴师，怎么回事？裴师，裴师，裴师，你要干什么？裴师，给我射！不，我不能再让前世的悲剧重演。阿雪，快走！你别说话了，快走啊！你要是有个什么三长两短，我们大周就少了一个肱骨之臣。裴将军，坚持住，血马上就止住了，还请你再忍耐一下。您千万不要乱动，伤口会裂开的。公主，别着急，裴将军会没事的。裴将军坚持住，裴将军。裴将军不可乱动啊！裴将军，你一定要忍住。君爷，怎么样了？他伤得重不重啊？也算有惊无险，那伤差点就伤及到心口了。没想到，哪怕他前世以命起誓，今生不愿再与我有瓜葛，却还是再一次救了我。阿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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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醒了，裴师，出了这么多汗，自己擦擦吧。我做了一个好长的梦，不久我们成亲了。虽然每天都会吵架，我也会让着你，直到有一天城墙被攻破，好不容易把你送出去，但是你又回来，跳成了自杀。阿雪，我脑子里的这些东西是不是都是真的？是因为你经历过，
所以你要去北疆和亲，对不对？将军，请回吧，我该走了。阿雪，阿雪，只要你留下来，哪怕是死，我也会保护你的。阿雪，前世之情，夜已还情。倘有来世，愿天下成全我与他。前世之情，夜已还情。今生今世，我们再无纠葛。阿雪，阿雪！心怀过沦陷，一颗心被爱恨撕裂，也不堪飞跃。可着你铭心的语言，如同入骨的一剑。上！霍颜克，夫人，你怎么来了？就这么怕我跑了？怕的要死。好，那你带我回家。好，带你回家。霍颜克没有骗我，他这一生真的没有再娶，直到他80大寿，寿终正寝，身边陪着他的妻子也只有我一个。这一生，他果真没有再踏足中原的领土。我霍颜克3生有幸得与公主殿下，若有来生，愿早些遇见。我送走了霍颜克最后一程，在这异国他乡，我唯一牵挂的人走了，只剩我一人在这空天旷地，守着他那年与我骑射时的长弓。老臣裴世安，恭候殿下回家。一跃而下，让火燃痛的爱，江山灯火。北京50年，我也是时候回家看看。我带走了霍颜克留给我的长弓，死在了宫中。而裴世安一生未娶，为我办完丧礼后没多久，他也跟着我一起离开。牵挂，随溯远。